哇，这个风景真漂亮。穿泳衣在这个水洼里面啊？这个水那么浅，哪里能游泳啊？没有，这个雪融化的水。对，没有拖走。我要装更多的水。铺天盖地的树叶，整个院子都堆满了树叶。喂，你怎么知道要这么说话啊？你怎么知道会要是整天挂满树叶？这是一个成语，铺天盖地。那你是怎么知道这个成语？学的呀，小时候学的呀。我们走啊，老爷爷啊，小孩老爷爷，是不是？拿着棍子撑着你的拐杖，拿着拐杖撑着走路，还挺深的啊，还挺深的哦。好，开始，发车！哇，好远呐！